随着网络的普及，现代的佛教弘法方式也跟着进步。网际网络的普遍改变了不少阅读的习惯，佛教传法也深受影响。有不少人是因为在网络上接触到了佛法，但是佛法浩瀚无边，如果没有人适当的指引，给予正知正见，就很难正确的了解佛法，更别说如何深入佛法。关于我们这个网络时代，我们现代人因为玩了很多的高科技的产品，结果反而被这些高科技产品所主导、所主宰。我们的生命里面好像已经离不开电脑，离不开网络，也离不开手机或手机的 APP。 如果有一天有人把这些科技的这些产品把我们从我们身边拿走，我们可能会觉得坐立难安，我们觉得手足无措，我们觉得好像不知道安排生活要怎么过。所以我们去认识世界，去跟别人接触，可是我们已经失去跟人之间的亲密互动，所以我们人跟人之间产生很多的疏离感，很多的隔阂，那甚至很多的沟通不良。那我们的佛法其实就是要希望我们能够再回归从一个科技的一个物质世界、机器的世界，再回归到人的世界。我们怎么样在跟人的互动当中、跟人的关系里面，怎么样来重新定位自己？当这个经典里面告诉我们，怎么样从因缘法则里面去重新认识自己，认识自己跟自己的世界，那自己跟别人的关系，人跟人的这个网际关系，这个比网络世界的网际关系其实还要重要。可是我们经常都迷失在网络世界，在网际网络里面迷失在里面。是真实的例子，就是一对父子，他们在现实生活里面是没有办法达到沟通的，他们是形同陌路，在同一个屋檐下不能够互相往来或者是和平相处的。可是他们对方用这个不同的这个化名在网络世界玩游戏，却是非常非常亲密的这个网友。那么有一天终于想到要见个面，相约出来咖啡厅，结果没想到竟然是就是自己的亲生父亲、亲生儿子。那么这个就是显示出在网络的一个人没有这个等于说亲密互动的关系之下，人在那里面好像可以建立起一种好像一种和平的一种相处模式。可是这种相处模式其实是没有冲突的情况之下才有的相处模式，那现实生活里面有很多的人跟人的冲突，那这个是需要借助沟通的。网络无国界，以这种方式来学佛也是新时代的一种弘法，在家上网一手指一按键就能得到想学的佛法知识。法界新闻，廖杰林、许建议，高雄采访报道。